色车身简洁利落，外观内装都采极简风格设计，被誉为最美自强号的 EMU3000， 现在竟然还出现专属的情人雅座。一个桌子在两张椅子中间，这到底算谁的？真的好尴尬。有人无奈将照片 PO 上网，问到这是什么设计，傻眼说坐到这个位置应该要期待旁边的旅客吗？有网友笑称这叫月老赐座，一人一半，感情不会散。但也有人惊讶是第一次看到，不过也有民众理性分析，是因为前面有一个位置，所以才有一张桌子。有点尴尬，他要么就设在其中一边，要不然就设在，对啊，放在正中央，那这样子位置要能够跟另外一半或是亲友一起搭，才会比较不会免除那个尴尬的气氛吧。是专属一个会比较方便。上火车找到自己的座位，但前方就只有一块桌板，难道是要两个人一起用这张桌子吗？但别担心，其实从旁边拉出来就可以做使用。不过还真的有不少人不知道有这样设计。答案揭晓，这是轮椅爱心座，所以后方的座位才只有一片大桌板。看那个板子够大吗？如果它的大小够的话，其实不无小补啦。那如果不够的话，可能用餐需要比较大的空间也没有用。这设计是好是坏，旅客意见大不相同，但这样美丽的误会已经引起话题。华视新闻孙云宽、尤玉华台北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雷亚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